宝宝感冒会常常咳嗽不舒服吗？今天来跟大家分享秀熙加3个宝宝按摩的前胸动作哦。你知道婴儿按摩有非常多的好处吗？跟着 DOSPA 宝宝按摩小教室，让你的宝宝健康成长哦。新手爸爸妈妈看到宝宝感冒、咳嗽或发出咻咻像气喘的声音，都会非常的紧张。宝宝身体不舒服，也会让宝宝睡得很不安稳。今天教大家3招，就可以改善宝宝感冒咳嗽的不舒服，让宝宝可以在晚上好好的睡一觉。第一个动作，嗅吸，将精油于双手中匀开，将手放置在鼻腔前，让宝宝慢慢的深呼吸，一吸一吐算1个循环，总共3个循环。第二个动作，往外画圆，双手从胸口往外画圆6到12圈，记得所有的按摩动作都要轻柔慢。第3个动作，上下按胸口，胸前有2个穴点，可以帮助宝宝改善咳嗽问题，让宝宝呼吸比较顺畅。第一个天突穴，位于脖子的正中，锁骨中间凹陷的位置。第二个膻中穴，胸部乳头连接的正中心点。接着就可以用双手重叠来回按摩天突穴及膻中穴。3个动作完成后，再回到第2个动作，往外画圆，安抚数次就完成了。宝宝感冒咳嗽不舒服，爸爸妈妈看了好心疼哦。记得哦，每天洗完澡后，只要按摩前胸，不到3分钟就可以改善宝宝呼吸不顺、咳嗽等问题哦。婴儿按摩好处多，跟着DOSPA宝宝按摩小教室，可以让你的宝宝健康成长哦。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哦。